你说你是不是有病啊？我给你开个视频，你洗澡了，你接什么呀接？你开视频，我怎么就不能接了？你又不是外人。那关键是那我朋友兄弟他们一接视频，那都看见了。看就看呗，他们也不是外人。再说了，就我这身材也不给你丢人呀，独乐乐不如众乐乐。盘点猝不及防的搞笑瞬间。为什么这边的房子20000多，那边的房子就要10000多呢？一个是商品房，一个是安置房。安置房就便宜吗？为什么安置房就便宜？因为有吹喇叭呀。哎，老板，你这是干什么？齐家那边有个老板开台球室的，缺现金的，我给他解决一下。你不跟我保管到起，待会我把事情谈完了的话，我们在这边吃一个耗儿鱼，然后。吃了就回主城区，可以噻。好，我先去了哈。好。这个鸭腿你吃吗？我不吃，你吃吧。好，行，谢谢啊。哎，这个把子肉你吃吗？哦，吃，行，哎、谢谢。那个歌手，那个你有什么看法吗？谁？我不追星，我不追星，我就觉得我唱歌挺好听的。那是谁开始先出招？没嘛大不了。见招拆招拆重要，敢带你就别跑。你看我唱歌怎么样？你点评点评。OK 了，家人们，冷战了哦。所有兄弟们记住了，如果今天你有幸刷到了我这条视频，我算你捡到了，千万不要划走，因为我将在下面的过程当中教你如何一秒钟快速解决情侣之间冷战问题。冷战是所有情侣之间最接受不了的一种非暴力行为，但是今天刷到我这个视频，你们真的很幸运，因为我将快速的在一秒钟之内教你们如何解决情侣之间的冷战问题。兄弟们看这个石头啊，这个宝度，这个形状，太适合打水漂了。老公，你吃过最苦的东西是什么？咋回答呀？就直接答呗。我怕你生气啊。我不生气。我今天要是生气的话啊，你之前答应我那包我不要了。真的？嗯。他的喜糖。生气了吧？不至于。那你喝过最酸的东西是什么？他的喜酒。生气了。那你拿过最烫手的东西是什么？他的喜帖。不太生气的。行。换个别的问题行吗？你这辈子最开心的事儿是什么？他的孩子长得挺像我。哎呦我的妈！来老婆呗？不是啊，来老板。哥们是我老婆，是我打的呀，是来老婆。我不知道，不领导。来老婆，不来。好，站队。谁知道他这冰块里放什么东西？为什么这么长时间都不化呢？我家的那个放进杯子里，倒上牛奶，倒上咖啡液，基本上过15分钟左右，冰就已经没有了，就消融了，就剩不点了。这么长时间还颗颗分明，这么大个，放啥东西了呢？这冰块里都是，有明白的吗？加油免费，加玻璃水免费洗车，这么理解没毛病吧，老铁？这个多少钱呢？3块啊。开。
咋的了？还有奖咋的？开什么玩笑开？卖三块，人都卖两块钱。哎呀妈！我就两块钱。开玩笑。妈呀，啥三块？现在红茶都涨价，卖三块五了，从来没有两块。我说开玩笑，你怎么还给拧开了呢？那开玩笑，你不喝我喝呗。啊，我两块钱行不行？不能卖。啊？进价都进不来呢，你咋这么幽默呢？不行啊。不行，没有两块钱的东西，有两块钱有别的两块的。这红茶指定是不是两块钱？你自个儿喝呀。啊，那能行吗？都是有本钱的。那有啥的呢？要不我也不也喝饮料吗？要也喝饮料。嗯。开心哇哇笑，感谢观看。